大家好，以下是网络天空为大家介绍 K10克索斯 K10在直播手机跟我们的这个外接的掌声笑声的音效卡啊，也就是效果器了哈。整个在串接的方式做一个简单的说明。首先我们看到这个是 K10啊，那我们这就是我们的效果器啊，那这个一共有16种特效，有掌声笑声哦，需要掌声笑声啊，主持效果的人可以买这一台哈，也不错，因为它这个长按跟短按呢各有一个效果啊，比如说有笑声跟见笑，那这个是达尔官跟小黄人，那这边也可以停止，那长按跟短按会有不同的效果，那这个要怎么跟 K10相接呢？我们就拿里面附的线接在我们的这个耳机孔啊，耳机孔它这边有2个，这2个都可以啊。接上去之后呢，这一端就接在我们 K10的这个动圈话筒哦，这样掌声笑声就会进到我们的 K10了啊，这很方便，而且有16种你可以选啊。那如果你有需要这个掌声笑声，就可以用这样的接法，让你的 K10可以接手机，也可以直播。不过这个方法呢，就是我们现在讲的方法呢，也是 OTG 的方法，它只限于这个安卓有 Type C 的的手机才可以，苹果现在不适用哦，所以大家可以拿这个三星啊、OPPO 这个手机。那如果是 OPPO 的话，请大家在设定里面的这个其他设定里面还记得把这个 OTG 的选项要打开啊 ，vivo 也一样，把它打开这个 OTG 的选项，然后这时候呢，我们去拿这个 Type C 对2个 Type C 的这个转接头啊，然后把它接在这个安卓的这个 Type C 上面，那转出来是一个可以充电，一个可以 OTG 的，那我们再去找一个 Type C 转USB 母头的这个插头，那插在这个耳机的地方啊，耳机的插头在这边，那这里就可以让你的三星啊、vivo 或者是 OPPO 手机充电啊，这是充电口，那这边是 OTG 口。那我们怎么跟 K10相接呢？K10本身有附这个电源线，我们就把它接在 K10的这个 USB 头哦 ，Type A 的。接上去，那另外这一端呢，就接在这个我们刚刚已经串接好的这个 USB 头上面，哦，2个接在一块，哦，这样子，这样就完成了这个 K10跟直播手机的相接，哦，你要做APP 的唱歌，比如说欢歌啊、全民 Party、欢乐唱唱也可以，那750P 抖音开播也可以，哦，大家可以看到。它相接上去之后呢，我们的 K10已经亮灯了，然后这里有掌声笑声可以进来，哦，也就是说这边你可以拿在手上按你的16种特效，那16种特效也可以来调整它的大小，可以由监听这个按键呢，我来调整掌声笑声的大小，哦，以免掌声笑声太大声了。那你的麦克风呢，一样是接在这个最左边这个电容话筒。我在这里，在 K10这边啊，最左边的这个电容话筒，你还这样把它接上去。伴奏要输入哦，比如说伴奏的平板啊，伴奏的电脑啊，你可以再拿这一条线接在这个 K10后面的音乐输入口。哦，大家看一下，音乐输入口在这里，往那边接上去。那这里这个地方呢，你就可以去接我们的伴奏手机、伴奏平板。伴奏电脑的耳机孔啊，大家特别注意，这是耳机孔接这里，哦，那就可以接。那如果你还有其他的这个电子琴啊，或者是其他的乐器要再输入的话，也可以，哦，你可以从这个刚刚讲的16种特效这边有个伴奏孔，你可以再接这里。那这样这里去接你电钢琴的耳机孔，哦，各种乐器的输出口。哦，各种乐器的输出口、耳机孔也可以，电钢琴耳机孔。那这样呢，伴奏也会从这边进来，然后进到
case 里面啊，这是另外一个权益的做法了哈。基本上我们还是希望你从这边进来伴奏啊，正规的做法。那 case 的部分的话，它的接法就是像刚刚这样讲的哈。那这边左边呢是工作模式，啊，你按的是中间的娃娃会变灯，啊，一般我们就是聊天的话用绿色的灯，哦，就像绿色，这是聊天，就是没有回音了哈。那如果你按蓝色的话，就是有回音。那有回音之后，你这里再来按，它有各种不同的回音。那它各种不同回音用16种，那它不是用旋转钮哦，它是用颜色来代表啊，比如说红绿是一种回音，绿是一种回音。那我们可能会用白红哦，白红的回音是比较淡的哈，哦，白红的回音是这样，就是左边白右边红，白红的回音是比较淡。哦，那你可以自己去找你喜欢的回音，有大大小小。那这里的音量呢，我们都把它调到大一点，这两个都调大。那这个是你自己听到耳机的音量。那这里是话筒的高低音哦，那这里是话筒的音量哦，也可以从这边调整。一般我们可以调中间呐。那如果你要低音多一点，闽南语歌啊，比较有厚实的、要浪漫一点的歌，你可以这个。就是顺时钟啊，把它调到大一点，低音多一点。那如果你是快歌啊，需要亮一点的轻快，你可以把高音调高，低音调小，哦，那也可以有不同的效果。那以上这个方法呢，就是我们的 case 怎么跟安卓手机用 OTG 的方式相接，然后外接我们16种音效的音效盒。那这样我们掌声笑声啊，那大家都可以在各种抖音17UP 或者是欢乐唱唱啊，或者任何要录影的手机都可以借由 case 啊，很高解析度的这个麦克风的这个音质啊，我们取的就是这个 case， 它价格也在合理，然后它的这个麦克风还有个音讯的处理呢，都相当的优秀哦，胜过很多同价位或更高价位的产品啊，大家可以参考这个方法，也是不错的选择。好，那我们现在把实体的线接上去哈。那我们刚刚讲过哈，就是说 case 本身有附这个 USB 的电源线，那这个方形的这个地方就接在我们这个 case 的这个电源插孔啊。现在我手上拿的这是黑色的，那大家看到这是白色的啊，那一样的意思哈，两条都是这样啊。那这里还有一个 Type C 转 USB 的头哦，那这里接这里之后呢，哦，接在 case 的电源孔，另外这端 USB 头呢就要接在我们这个 Type C 转 USB 的，因为我们是使用比如说三星的手机啦，或者是 OPPO 啦，vivo 就是安卓机才能使用我们这个方法。那它是 Type C 的，我们就把 Type C 接在这边，接在我们的手机里面就可以了。那这一段就接在我们的这个 case 的电源孔，那这样就形成这边就是直播手机或 APP 欢歌、天籁 K 歌啦，或者是抖音啦，17UP 开播就这样接。那这相当于 OTG 的接法。那如果你是要充电的话，那就麻烦再加上这个充电头来分插头让这边可以 Type C 可以充电，那这边去接你的手机这也是让你可以充电的时候就可以。手机就可以边直播边充电，那充电的时候如果有杂音问题，麻烦大家使用行动电源那这样子的时候，等于是把我们的这个 OTG 的 case 接法就是跟大家再说一下就是这样接。那现在这一端我们就接在我们的摄影手机了现在我们现在使用的这个摄影手机就是接这里这个 Type C 然后它是OPPO 手机，所以要打开这个在设定里面的其他设定，要把 OTG 的选项要打开，把它打开。那这样接好之后呢，就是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个样子。那我们如果要有回音的话，我们就按这边左上角工作模式这边这样大家就有听到回音了。那中间的娃娃会变成蓝色。那如果不想要回音的话，就切换一下，把它变成绿色绿色就是没有回音的那蓝色是有回音的。那麦克风的大小由这边来控制来控制麦克风的大小。那这边是麦克风的高低音。
那这边是录音音量、音乐音量跟监听音量。那录音音量跟音乐音量，我们都把它开到最大。那监听音量就是你耳机听到的声音哦，你可以适当的调整。那耳机都接在这里。那如果你想要回音的话，那我们就把回音这样变化成另外一个效果，比如说红绿或者绿绿哦，它是由这个回音的大小不是由旋钮来控制，它是由这个2个灯号来决定回音的大小哦。那这样，这个是红蓝哦，有绿蓝，那它一共有16种哦，这边4种颜色，4种颜色，16种颜色让你挑回音的大小。那这边的话，这边现在这一个下面这边就是麦克风音量，那这里呢是我们外接一个这个掌声笑声的效果器哦，我们现在先在这边。那这样子的话，就可以让我们的 case 呢有掌声笑声。当然，你也可以不一定要用这个效果器了哈，你可以用你现有的啊，比如说各种这个市面常见的这种声卡，它有掌声笑声的啊、声燃啊，或者说手把都可以，或者你旧的 V8 啦、V9 啊，就是都可以来接。那它接的方式就是从这边有个动圈话筒的这个孔哦，这个孔，我们找线把它这个接上去，接到这个效果器就是我们的另外一个声卡了哈，因为我们只是要使用它的掌声笑声，接到它的耳机孔。那这边有监听音量，我们就可以开，像这个的话，我们开1格就好了。那我们可以听看看它的掌声笑声是怎样了哈，这是笑声。那如果你要停止的话，这边有个停止键哦，你可以停。那这边一共有1、2、3、4、5、6、7、8种，那每一种还可以长按跟短按，所以一共有16种。求关注我，关注主播不迷路。双击那亮亮，双击那 Can you feel it? Can you feel it? 么么哒，哇！我们不一样，每个人都有在人间，有谁活着不像是那这个就是我们听到的这个音效盒发出来的声音啊，我们就可以使用这个方式呢，借到这个动圈话筒，把这个掌声笑声给输入给观众听。然后这边的话，我们音乐输入这个孔啊，我们就借我们的这个笔电，或者是我们的这个电脑，或者平板伴奏手机的耳机孔哦，这个地方，从这个后面有一个音乐输入孔，我从 case 的音乐输入孔这边，哦，我现在看到右边这个孔，音乐输入孔这边，哦，它这边有写音乐输入。啊，那我们把它接到我们的接到我们的这个电脑的耳机孔啦，或者是平板的耳机孔啦。现在我们接到这个平板耳机孔，那我们可以找一首歌来示范一下了哈。那我们现在使用的麦克风是 OR24， 然后 case 的哈。那大小声当然。因为大小声没有办法由 case 来控制，那由你原来的电脑的音量，哦，你可以控制电脑音量或者平板的音量来控制它的大小声，哦，这样就可以了。雨的气息是回家的笑容。路上有我追着你的脚步，脚下保存着昨天的温度，
你抱着我，就像温暖的大树。雨下了走好路，这句话我记住。风再大吹不走舒服，雨过了就有路，像那年看日出。你牵着我穿过了雾，叫我看见希望就在黑夜的尽处。好，这就是我们简单的示范啊。那详细的办法还有使用方式，还请大家参照网络天空上的介绍。